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19日新闻，我是嘉豪。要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连载。美国参议院18同意通过着美台21世纪贸易倡议投配协定实施法案，接落来会交予美国总统拜登签署了后来生效。行政院长陈建仁今仔日感谢美国对台美经贸关系的支持，也强调这个协定会当替台美未来完整的贸易协定打基础。美国参议院18第6月众议院了后，嘛一致通过美台21世纪贸易倡议投配协定实施法案。法案正式送出国会了后，会交予美国总统拜登签署了后生效。行政院长陈建仁讲，这个协定生效了后，台美经贸往来会有法律效力，这嘛是未来讨论完整贸易协定的基础。台美贸易协议的倡议当中呢，我们来加强这个关税以及通关的便捷化呢，贸易的便捷化，实际上就是希望能够使得台美的贸易上都能够互惠。台美贸易投配协定包括官部行政、甲贸易便捷化、好的法制作业、服务业各来规章、反诈钱、中小企业这5项议题。不过，在野党立委批评讲，报告内底无看到具体效益甲损失的评估，嘛无关键的关税优惠。台美敢是会向 FTA 更较进一步，也要确认。FTA 重要重点2大重点，第一个市场准入，请问台美倡议有没有让台湾可以多一点进去美国市场？没有。我们乐见台美关系的实质推动，但是也不要言过其实哈。然后台美另外一个焦点，就是前美国总统 Trump 另一日批评台湾，甲美国半导体业的工课抢去。针对这点，经济部长王美花回应讲，半导体产业的繁荣甲进步，是靠真济国家济年来合作。然后台美一直互相拢是重要的同伴。半导体是一个非常复杂、多元的一个供应链的关系。那事实上，不同的国家扮演不同的角色。那美国在先进的 IC 设计，甚至设备，都占有全球这个最重要的地位。我想我们是美国的伙伴，不是一个对立的关系。王美花强调讲，台湾半导体产业的客户主要拢是为美国来的，这嘛是安怎美国真欢迎台积电去美国设厂，双方密切合作，才会当促成即马半导体业的发展。记者综合报道。美国在台协会处长孙晓雅今仔日举行记者会，也因为目前在总统大选期间，孙晓雅主动说明讲，美国袂徛高平，也反对任何外部势力来干涉。另外，最近 AIT 伫咧内湖想要甲这范围起好较宽，再来引起争议。孙晓雅也头一摆回应，讲目前是无具体规划，而且希望甲这边的社区做好处变。美国在台协会台北办事处按算要伫内湖区扩建，准备落入附近差不多2.7公顷的土地，引起大家讨论。嘛去用质疑是有军事用途，或者是撤侨。进前外交部办说明会，在地居民表达强烈的反弹。AIT 处长孙晓雅19举行上任了后第3届记者会，头一届回应，讲目前也无具体计划。We want to be a good neighbor. A third of AIT's American staff lives in the greater Nehu region. We don't have any, definite plans for the use of the adjacent parcel, but we do have an interest in potentially expanding in the future. We value input from the community, and we look forward to working through the process in the normal way. 那副总统赖清德就要过境美国，孙晓雅讲这是按英规的，中国无应该用这做理由来起诉。即嘛拄好是总统大选的期间，美国的态度嘛引起大家关注。孙晓雅伫记者会主动强调讲，美国袂选边徛，嘛反对任何外部势力的介入。We don't scold them or tell them you should do this or you should do that, but because, like I said earlier, we don't support one or the other. We don't have a vote in the election. But what we are trying to do is really ensure that the candidates understand where we are, what our positions. 孙晓雅强调讲 ，AIT 的4大目标支持台湾的自我防卫能力。因为台湾是美中共同讨论的议题内底其中一个项目，不过不是唯一的议题。另外有风声讲，可能会由总统蔡英文代表台湾参加今年由美国主办的 APEC 领袖峰会。孙晓雅讲，邀请的名单目前也未确定。记者综合报道。
伫咧昨暗，民众党的总统参选人郭文哲有提出拿白合的议题，拖一2个月，到时就会成。那国民党总统参选人还有意见表示，是有听到这郭文哲的声音吗？那讲到郭台铭，伊是继续去拜访地方。另外，副总统赖清德今仔日接见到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的太太安倍昭惠。副总统赖清德伫总统府内底接见日本已经过身的前首相安倍晋三的夫人安倍昭惠，讲到家己参加安倍晋三的告别式，一度讲袂落去。去参加告别式，对，没关系，没关系。去参加告别式看到的照片，哇，是那么帅气，充满了笑容，也没有感觉到他已经不在了。情绪小可恢复了后，赖清德讲到其他代理伫安倍晋三的精神之下，会有更加深化的交流甲合作。而总统大选，各党持续布局，领团每19发布上新的民调，民进党赖清德支持度38.48%第一，民众党郭文哲28.34%第二，国民党侯友宜21.29%是第三。而外界出现国民党甲民众党合作声音不断，郭文哲18更加讲到这个议题拖1、2个月啊，有当时就成功。而侯友宜只是讲听到郭文哲的声音咯。柯文哲的声音我听到了，下架、无能、没有作为又贪腐的民进党政府，这才是我们最重要的目标。侯友宜对外安怎整合，非民进党也唔知影，而党内整合也有有挑战。鸿海创办人郭台铭甲大头活动，也学了由韩国瑜做北农总经理时，农民受力上好。另外，伊也被关切三丰北农是不是就是韩国瑜看线的？市长有帮忙安排吗？没有，这农产运销跟农民的生活跟渔民有息息相关，而且是最重要的农民生物资。我认为说，我应该来参观。郭台铭强调是来体察民意，不过传出国民党7月23要举行全大会，正式提名侯友宜为总统参选人。记者综合报道。国道1号路南的南口路段，顶礼拜六有一个71岁老阿公对交流道出口西正向去里，这沿路有撞到3台车。警方依照公共危险罪改上班，上悬会罚3万6，而且吊扣牌照6个月。另外，国道警察也发现讲，有真侪驾驶呢，甲这轿车的辅助驾驶当作是自动驾驶伫咧使用，安尼生做是真危险。但是咱国内目前是无法律通好监管。伫监视器的画面会当看到，这白色的轿车伫车阵内面一路都含人驶无共平，佮沿路启动3台车。路边的过路人看到紧闪，因为实在是有够危险。代志是发生伫顶礼拜6、15的暗时8点外，一个71岁姓李的查甫人，疑似对路况是真气愤。我说你对南口交流道南向的出口去伫高速公路，含人驶无共平，驶1公里外，互大家拢惊到要死。现场车流量较大，无人受伤。各车驾驶人、酒车时均为零。除了民众不当的驾驶习惯，最近几年国道的施工，也是事故处理车拢一直传出风浪。过去2年，相关的事故都增加5成，其中辅助驾驶车的比例嘛，逐年在起。真侪驾驶甚至把这当作是自动驾驶在用，但今嘛无法通管。比较相信自己，如果用的话，只是打开，但是本身还是会持续盯着路况，没那么智能，像没办法辨识什么三角锥或什么工作车也没办法辨识，就有落差。它忽略掉它是一个辅助系统，而不是一个完全的自动辅助系统。比如说我们打瞌睡，或者是说突然的一个转向的时候没有注意呢，那它车辆可以帮我们立即的介入的一个主动安全的措施，而不是一个自动驾驶的一个功能。国道警察讲，主用辅助系统造成的意外有要9成，拢是对后壁弄过来。根据统计，最近3年已经造成86个人的死伤。造成事故的车，装有辅助驾驶系统的比例嘛，当年一直起来，今年增加到6%，已经变作国道的杀手。交通部1个月来提出对策，会进行相关的一个法规研修，先从相关的法规命令来进行一些处理。另外，6月30上路的道交管理处罚条例部分条文的修正案，在高速公路违规回车、八股，也是逆向驶车这行为，相当罚2万4，即马改做3万6，嘛扣牌6个月，加重危险驾驶的罚则。记者综合报道。
来看这条新闻，唔知观众朋友坐飞机你敢会惊惊咧？这中央航空有一名外国机师，伫咧5月被执行勤务进前，伊酒测是超过标准，当事人要求爱定检连续甲伊验8届，酒测值总算是零啊，会当上飞行机。汤市技术职业工会就批评讲，外口警察甲民众做酒测，敢有互你8届机会？认为中央航空为着要趁钱，却无顾安全。民航局表示讲，会依照民航法。要求中央航空需要解释。通知技师这个工会讲，中央航空一个外籍技师伫5月7日伫群飞纽约飞往安吉拉伫飞机报道了后，验出酒测值超过0.2，当事人要求搁进行酒测，测8摆了后起飞进前，最后酒测值0。外籍技师讲，家己照公司规定，无伫个特群进前12点钟内底啉烧酒，毋过14点钟进前有啉烧酒。技师工会批评，依照中央航空内部标准作业流程，技师特群进前，若头一摆酒测值在0以上，必须在15分钟内底接受第2摆酒测，那要是超过标准，就要需要停飞，也要来拨开会调查检视原因。长荣航空为了一个营运或者是营收的这样的一个影响，居然让这样一个外籍技师测的酒测高达重复测了8次，然后取得酒测值0，那让他进行这样的一个航班，我们觉得非常的不可思议，而且无法接受。对技术工会批评无顾飞行安全，中央航空回应，事发了后已经约谈相关当事人调查责任，检讨作业流程。对这个技术头一摆酒测值毋是零检出，公司当时也计划召开临评会讨论定数，不过当事人伫开会进前自称离职。中央强调，技师无啉酒开飞行机，也过坐摆酒测未依照标准的作业程序，会进行内部检讨。前国际航空技师指出，国内各间航空公司的技师报道了后，拢会进行酒测，标准拢是伫飞进前零检出，也过绝对无可能稳准坐摆来检测。报到前，先会在柜台做个简易的酒测。如果说他对酒精有反应的话，我们必须用这个更进一步先进的仪器，只要是被测出来一点点，哪怕是一丁点，你马上就会被停止当趟的任务，而且之后会受到非常非常严格的惩罚。前技师指出，过去业界确实有外国籍技师薪水福利较好的状况，也过对着有关飞行安全的酒测，大家拢同款，无听讲有差别的态度。对着这摆坐摆进行酒测个案，民航局发布声明，表示对着啉酒开飞行机是零容忍。对中央航空外3名人员无依照公司的程序进行超过2摆以上的酒测加后续处理，会依据民航法要求马上改善。记者综合报道。之前有人讲国造的控弹棒品质会当即称只会当弹过品质无讲介好。国军今仔日就公开测试，用普通称纸开6000拢无弹过。军备局强调，这国军个人防护装备目前无甲外口买拍算，而且最近也会发布新型的初回控弹棒。外面小人看到空弹的棒啊，当一个需要出现清写，这是国军19第一兰大伏兵市场弹道馆进行国造3级空弹棒的测试。而使用测试的棒啊，是请记者现场抽签决定的。6列 M8空7.62公里普通称纸，伫15公尺内底连续来射6发的称纸，而6个称纸拍到所在拢无探过棒啊，显示空弹性能符合规定。不只是我们的在第一线的官兵穿，我们在座所有的军人，昨天部长在立法院也特别提到，在必要的时候他也要穿。我们依照标准的测试，依照标准的程序来做，它是合格的。有这场测试，其实是因为民进党新北市议员林炳佑进前甲国军的空弹棒啊，摕去美国进行实弹射击，确实称纸拍通过，质疑这国造空弹棒的品质。不过，相关参与检测的学者强调，合乎规范的测试才是测试，肯定这个最后结果。从客观的角度，从使用者的角度，从这个实物上的角度来看，合乎规范的测试才是真正的测试。那不合乎规范的测试我都不把它称为是测试。军备局强调，国军战斗各种核心装备，包含空弹棒、防护铁帽啊，也有战术架，拢采国防自主，无外备拍算。另外，也已经加强可以研发一款含有空弹枪臂部架导回新型空弹棒，军机内底就来发布。记者综合报道。桃园昨昏早起，有民众通报讲，伫龙潭的修车厂附近呢，有出现一只动一支手骨的高山啊。桃园市动保处的兽医也有去甲抓，为着要确保这运送的过程会当定情，就甲这只狗注1cc的定情剂，想要到4点钟后，这只狗煞来死亡。这死亡原因也怪严。
即只高坐伫收车场的吊架顶悬，倒看正看，白上白甲真舒适。虽然敢若一只手，但是伊骹手共款食美，甲点鸡放喺饼摕起来食，就算有人伫边啊，伊嘛是食甲欢喜噶。拿一些饼干，看看可不可以把它，先把它引到里面去，因为这边有点危险。网络上说它有主人，对，当然是希望主人可以赶快出现。一只手的高山啊，一下佫走去收车场的涂骹行来行去。收车场通报通市农业局，动保处的兽医大约伫早起10点半到，但是这只狗已经走去另外一间厝，半点钟后掠到伊，为着确保运送顺利，兽医是替伊注1cc的镇定剂。送等去动保处要检伤的时阵，看起来佫真正常，无想到刷落来佫甲刷去安置的所在，了后佫看，这只狗竟然已经死亡。发现这只猕猴状况有点异常哈，那马上进行我们的立即性的急救哈。那在急救过程中哈，这只猕猴还是没有办法挽回哈。兽医嘛评估，无法度排除是这只一只手的狗家己身体状况造成死亡。在捕捉过程里面，每个动物的体质跟紧张的程度不一样，动物本身它的右边的手臂也断过，所以也许这个动物本身曾经在受伤那个过程里面曾经有内在的伤害。今年3月，通市农业局去掠4个数的东非狼熊，无互兽医指导，掠了无检伤，造成伊死亡，引起真大批评的声音。这摆农业局强调讲有照野生动物保育处置的流程，替伊做的镇定剂，两马拢有经过兽医的认可，确定是伫会当做的范围。这只狗的尸体，即马要送去台兽医学系来检验，要了解伊的死因。记者综合报道。伫咧2020年1月底，台东中滨的雪坡啊，发现一只跨山死亡的蓝海翁，这是台湾头一届有记录到蓝海翁出现。不过专家伫咧研究遗体的时阵，发现这只无到2岁海翁是去互掠鱼的废弃物填条颔棍有6个月遐久，致使伊拢无法度开喙食物件，等于是活过死。画面内底是一只海翁的头壳骨，有一个10多公分深的气角。这嘛代表人类伫伊的身上造成的悲剧。2020年1月底，台东中滨城埔的海墘仔发现一只死去的海翁倒伫海沙坡，这是咱台湾有记录以来头一届海翁死伫海沙坡。不过死亡的原因却让人真悲伤。我们从有限的皮肤上去分析一些这个化学物质，就是它的这个压力荷尔蒙，可以显示它死之前可能有一段时间那个压力荷尔蒙数值很高，可能就是它的状况非常不好。这只海翁无到2岁。在生的时阵，去互鱼网的锁啊，甲头壳填掉咧。这条锁啊，不哩粗，有4、5公分，致使伊无法度开喙食物件，怎啊活饿死。专家推论，伊去互锁啊填掉的时间可能有5、6个月，因为海翁生长的速度真紧，长期落来锁啊填掉的所在，伊的骨头怎啊规个耐落。只看到一个鱼眼睛，我记得，对，几乎就是饥饿的状态，所以大概是很可怜、很心疼。海翁的标本按算伫咧12月中会伫海参馆做展示。事实上，海翁、海猪甲海龟因为去互掠鱼的工具填掉咧，全咧死亡。这种消息已经毋是头一届发生啊！海保署这几年定期清理海里的废弃物。根据因的统计，美国110年甲111年平均清出14000吨以上的海洋废弃物，也若用来掠鱼的家私，就占2%至3%。今年顶半年清出6000多吨，掠鱼的家私就占3.34%，比例看得无悬，不过危害却是上大。它会对海洋的生态造成很大的影响。那我想大家就是常常会看到一些报道哈，包含就是不管是海龟哈，或者是一些海洋生物，那被我们这个就是没有妥善处理好的这个废渔网具呢缠绕。为了维护海洋生态，渔业署去年推出捞刺网徛名制规范。渔船若是早无漂示无清楚的捞刺网，或者是乌白甲网单掉，拢会以渔业法罚3万至15万不等的罚款。希望会当为源头来减少这海洋废弃物对动物造成的危害。记者综合报道。带观众朋友来看这新闻，有一名驻守伫南韩的美军，可能是为着卖互遣返登去美国，受到纪律的处分。18趁着参加板门店观光团的机会，对这边境走入到北韩。美国国防部也证实讲，这名阿兵哥已经获北韩政府拘留啊。美国国防部伫18证实，有一位驻南韩的美军，伫南韩时间18无经过批准，家己外界走去北韩。不过，并无讲是叛徒，
强调会继续追踪这位士兵的下落。But what we do know is that one of our service members who was on a tour willfully and without authorization crossed the military demarcation line. We believe that he is in the BRK custody. 美国陆军已经证实，这位遭去北韩的士兵是驻南韩的美军二等侦察兵，今年23岁，崔维斯金恩。金恩之前伫咧南韩犯袭击罪，伫拘留所被关50天，一礼拜前才被放出来，交予驻韩美军监管，准备被遣送登去美国接受纪律处分。不过美军伫咧押送的过程有疏失，造成金恩逃离机场，用平民的身份报名参加板门店观光团。伫当地时间18日到3点27，越过北纬38度的军事分界线。有一位工团的民众讲，金恩越界了，还阁大笑3声。这件代志也互外界想着讲，美国大学生沃比尔和北韩关17个月，尾下伫咧2017年被放大，不过敢若是互北韩严重电击虐待，长期美国了无偌久就死亡。因若美军家己自愿走去北韩，一定会互金正恩政府当作是甲美国谈判的条件，将做拜登政府新的危机。This is a very high value kind of publicity thing for the North Koreans, and so you would imagine that they would be far less likely to want to engage in meaningful negotiations. 因若美军越界事件即天，美国的俄亥俄级的战略协作舰艇肯塔基号也停泊伫咧南韩的釜山港。这也是美国战略协作舰艇让42年了，再一遍停泊伫咧南韩，双方也开第一遍的协助上会议。因若北韩19透早3点30过了，是连续向日本海射2粒底停的弹道飞弹。公司新闻金冠庆编辑。中国外交部长真讲，6月25了后就唔捌出现，真侪场合也拢无法度去。中国官方是解释讲，这是身体因素造成。不过也有风声讲，伊和电视台主播逼出挂言的这个情形，甚至也有人认为讲是政治斗争了后去放消息去啊。中国外交部第11日记者会表示，外交部长真讲，无去印尼主办的东南亚国协的原因。秦刚国务院兼外长因身体原因，难以出席此次系列外长会。网络流传发信息的记者10时伫记者会问真讲的画面，王文斌是雄雄顿顿，尾也讲已经有讲相关的信息啦，就袂阁回答。17几啊间外国媒体持续探问真讲的下落，不过外交部拢无做出正面的回应，引起外界联想。真讲消息伫公开的场合已经超过3礼拜。7月初，欧盟外交官员本来按算要访问中国，这个见面的行程嘛去互取消。另外，包括美国财政部长耶伦、气候特使凯瑞、菲律宾前总统杜特地，因来中国的公开场合拢看无真讲。上尾一届伊公开出现是伫6月25，伫北京甲越南的外交部长见面。迄一天嘛会见斯里兰卡外交部长、甲罗西亚副外交部长。为中国外交部的官方网站点入去，部长专区内底还阁看会到真讲的相片。上尾一个活动的信息嘛更新到6月25日。真讲今年57岁。伫2022年年底，升做外交部长。今年3月，阁兼任副总理等级的国务委员。外界形容真讲的政治路，都袂输在回联机共款顺顺。真讲雄雄风找无人，有风声讲，因若像是伫咧外口有查某，也就是人讲双面间谍的红红卫视女主播鲍晓婷。毋过，阁较侪风声讲，真讲是陷入政治斗争，包括气球案、机密外泄，去互罗西亚情报单位掌握叛变的证据。而且嘛有风声讲，伊甲中央外办主任王毅袂合，伫政治斗争当中，互踢出习近平的信任圈。真讲被消息的传言，伫中国网络是受到真大讨论。中国当局并无使用审查机制。BBC 引用新加坡国立大学政治学系副教授曾家英的话讲，这互网友对真讲涉入风波的代志是愈来愈怀疑，而且会互规个事件互愈看愈捂袂清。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第9个北半球这日到热天了后，一直受防风。联合国世界气象组织 WMO 18日表示，这北半球热浪会伫这礼拜变搁较强，连暗时温度也变悬，增加着这心脏疾病甲死亡风险。另外，伫美国亚利桑那州红红城也创下当地47.2度的高温纪录，连续19天拢超过43度。
见到的影下面有真侪民众坐做伙，有人用手画头，看起来玉要掉刷。北半球的各国受到小影影响，连续几日天创下高温纪录。联合国世界气象组织 WMO 18表示，北半球的小影会伫这礼拜愈来愈严重，暗时的温度嘛增加真紧。We need the world to broaden its attention beyond the maximum temperature alone. In many locations where the maximum is reaching into the high 40s or higher, the temperature may still be near 40 at midnight. WMO 世界气象组织的资深极端高温顾问奈恩表示，暗时继续的高温会让身体无法度为高温的天气恢复，有可能造成爆发心脏疾病，也是死亡个案的增加，对人体健康真危险。美国南亚国家海洋及大气总署统计，过去7天，美国各地气象站观测温度拢总打破860多项的高温纪录，其中亚利桑那州的红红城18创下高温纪录，达到47.2度，这是当地连续19天气温超过43度，而暗时的温度更加是连续9天拢伫32度以上。My air conditioner right now is running almost all the time, and I'm worried because I have it set. When I have it set on 80, for example, it actually doesn't get beyond 82. 除了欧美国家，日本嘛对西部到东部差不多32个县市发布高温调刷警报，各有甲调刷的急救办法，就是让人体真紧降温。其中全身躯泡伫摄氏2度的冰水降温上紧，短短1分钟就当降温0.3度。比起伫树仔骹吹电风，也是用冰架放伫过人空降温的方式搁较紧。无法度泡冰水时阵，嘛会当甲病菌泡伫冰水，免准好打，就会当直接放伫身躯顶降温。公司新闻台是唐平玉。有一个澳洲的查甫人，3个月前含伊的狗仔做伙出海，对墨西哥出发，要去波利尼西亚。不过，伫咧半路却撞到大风雨，这船仔受到损害，因靠这只鱼仔，抑个啉雨水维持性命，总算有人甲因救起来。和墨西哥的拖网器拯救起来，这个澳洲查甫人夏多克，经过医生检查，健康状况正稳定正好。I feel really good. I've been struggling to the health was pretty bad for a while. I was pretty hungry and I didn't think I'd make it through the storm, but now I'm really doing good. Thank you. And how is Bella? How is Bella? She's amazing. That dog is something else. She's Mexican, she is the spirit of the middle of the country, and she wouldn't let me go. 夏多克是伫4月时阵带伊到贝拉，载一台双体船自墨西哥滨海峡市拉巴斯出发，要去伫咧热带法属波利尼西亚，差不多6000公里航程。盐湖尾啊出发了，拄到歹天气，船顶的电子设备故障，更会当互海洋塞个走。伫这段时间，伊是掠鱼食、啉雨水。My land was the boat. So when I made it on board, in reference to Castaway and Tom Hanks, I suddenly found myself on this ship, and that to me was my kind of stable home. 进前有一部电影《浩劫重生》，主角汤姆汉克斯有一粒排球威尔森做伴，也那夏多克是有伊的狗贝拉做伴。贝拉以前就直接被主人去受水，当夏多克被救起来时阵，规个人拢散落，好手也发正长。伊讲伊家己做钓钩钓鱼食，互伊家贝拉会当活来。那日头大的时阵，就秘伫咧布棚内面，伊被救起来了，有先食淡薄仔物件，所落来会被送去墨西哥的病院接受检查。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英国去年通货膨胀率创下15年来新高，最近这半年，英格兰银行调悬基准利率，要来对抗通货膨胀，所以影响到这税厝租金和房贷利率是愈来愈悬。每年有真侪家庭一个月就要加纳大票2万块的买厝贷款，所以有真侪民众已经开始甲慈善机构讨救兵啊。目头角角伫看文件，61岁英国民众詹姆斯因为健康问题无法度去工作，对着当地厝租、伙食费甲另外费拢真贵，政府救助金已经无法度来应付生活开销之下，伊只好向慈善机构来寻求协助咯。My rent keeps going up and up and up and up, and I don't understand why. Every year since I've lived here for over 10 years, it's gone up.
真侪英国人厝贷款排进党薪水1/5提起缴厝贷款，加起阮也估计英镑汇率起阮也摆，英国通货膨胀也是真悬。预期英国央行会继续采取紧缩政策，造成民众厝贷款负担加重。由英国贷款大部分采取2年到5年期的固定利率。政府估计将250万贷款户会在明年面临到期搁再融资，到时阵扣缴将近一半家庭每个月还钱金额会加500块英镑，折合大约2万块的台票。I'm extremely concerned that we're just going to see more people coming to us saying we can't pay the mortgage, who would have never have thought of needing that kind of help. 在南半球澳洲相关面临生活支出一直起的情形，即阵冬天的期间，有一寡住伫偏远地区也是经济有困难的人，穿袂少、无较够的衫裤。最近就出现行动衣柜为民众解决这个问题。Are you shopping for anyone today, or? Yeah. For my husband, for me, so we're very happy. 行动衣柜向无同有名品牌主题赞助，提供有需求的民众免费摕到全新的库存的衫裤，同时避免卖不出去的衫裤互稀杀，大大减少浪费的行为。公视新闻牛眼编译。新北地方法院昨晚开庭审理一宗家庭暴力保太翁的案件。这个案件是头一届有国民法官参审，不过国民法官参与的程度无悬，亲像有一个酒驾案件要审，通知100人来到现场只有62个，甚至有人烦恼讲会看到真恐怖的证据。即马法院有找心理师合作，要协助这寡国民法官来消透压力。法院的人员提前动员，欢迎民众来这参加海选。还是也可以来看看啊，蛮新鲜的。其实没有很想参加，就是还是照义务来。这摆是我国台北地方法院有国民法官的案件，要入来到审理庭书，事前是通知104个民众到庭，19来62个，对内面经6个做国民法官，4个是备位的国民法官，和职业法官做伙审理去年11月这个案件。被告李家修无驾照，佮饮酒驶车，伫行政院头前的地下道超速弄车，造成头前车的驾驶死亡。事后佮申请拒绝国民法官的参审，互驳回。十六日要开庭，国民法官看到这么粗残，佮遮侪回证据，心理上的压力敢会堪耐？我是还好啦，可能以前学生时代就看过那个车祸照片，所以应该可以接受了。这法律的吼，有影咱那主读少吼。无法度啦，选调的时阵，迄个云幕出来，莫遐认真看咯。到场的民众入场拢无啥共，对新北地方法院第一摆运作的国民法官来看，这礼拜小连续2天拢审理一件太翁的案件。有人伫法庭问问题，但是毋是正港的法官。有人因为表达无啥清楚，被告和证人无法度理解问题。有人毋敢看太人的相片，差一点目睭拢起起来。本院特别组成临床心理师工会国民法官心理支持小组，在本案宣判后，由临床心理师到国民法官休息室进行国民法官支持减压团体活动。就惊国民法官心理受到冲击，在宣判了后，台北地方法院就找临床的心理师帮助因来减压。即马正式遴选了后，会在7月24、25和27 3天审理，按算28宣判。事界新制度上路，国民法官每一个行动拢真受到外界关注。记者综合报道。最高行政法院的前院长林基福向指控讲，伊和副相王部长接往来，而且互监察院弹劾。天解法院也认定伊有违法收人礼物，不过已经超过10年追诉期，所以免法。另外，前士林地方法院的法官陈梅钦向指控伫咧放档内，这天解法院也判爱罚伊4个月薪水。民间司改会也呼吁讲，就要强化法官的监督机制。前士林地方法院法官陈梅钦去向指控，伫咧任期的时阵涉嫌放档内，经过天解法院审理了后，因为伊无用正当的方式来理财，认定有违失。一审判罚月期4个月。除了有减损法官的廉洁正直形象以及职位尊严外，并使司法公正形象有负面影响，情节重大。伫10多年前，陈梅钦就去向控诉讲，伊甲查某网友性侵，去向留职停薪。复职了后，佫向检举，伊讲无适当的话，甲女下司性骚扰。后来佫因为加报加班费，
在2019年去死头路，这届国强查到伊甲银行借贷800万了后，违约转借给朋友，放荡来蹭利头。不过，伊即马已经不是法官，甲法院级是要安怎续转来的？如果这个罚俸的判决确定之后，司法院会进行行政的强制执行。不愿意缴纳案款的话，我们会对他的财产进行查封。除了陈文钦以外，将最高行政法院院长林基福加入去红毛证的案件。几啊届收对方送的写字、保养品等等不同的行为，就算天界法院认定有违失，因为超过10年的对听时效，19判决免议。另外有部分的行为是未受听解。法官伦理的部分，我们认为还是有加强的空间啦，让院长去加强对于所属法官的监督。司法官小连续加出风波，民间司改会认为讲已经影响司法的名声，就要强化法官的监督机制。小康唔补，大康就叫苦，唔通让这种违失的行为一再发生。记者综合报道。专家总指出，讲这公共幼稚园若甲下课了后留落来，还有休寒休热这照顾费用加起来，这寡钱会比含政府有签约的私立幼稚园搁再贵1倍。教育部长潘文忠今日就指出讲，未来公共幼稚园会延长照顾，这费用会固定，减轻家长的负担，上计伫明年2月要开始实行。收费较少，教学品质较好，为咗家长家囡仔送到公立幼儿园去读册。不过公立幼儿园平常时课后，也佮有休寒休热的照顾费用，拢要另外算。台南市教育局长陈新辉讲，这2年台南的公幼招生拢有出名额。我们公幼以前是很优势，可是从前2年那么当非营利跟准公共大量增加的时候，那开始在改变。非营利甲准公幼的课后留到6点，台南市今年家己设经费补助公幼办理延长照顾，每点钟上最50块，2点钟100块，6岁家庭免钱，延过休寒休热1点钟50块，一天嘛要400块，一个月8800到11000块，负担也是袂少。相较于那么其他的非营利跟准公共来讲，他们是只要负担少于3000。台南市教育局伫全国教育局处长会议提案，建设中央甲休寒休热纳入幼儿津贴发放范围，也是比较非营利幼儿园每个月延长照顾费上最2000。教育部长潘文忠回应，已经规划公幼延长照顾服务支持的做法，建议采取定额收费。这份公幼大约13万名幼儿，超过10亿经费，要向行政院争取，希望113年度开始办理。比如1个小时，在家长的负担大概就是到一个额度，那其余的所需要的这些相关的费用，那就是我们来做补贴了。教育部指出，正全国8县市推动公幼课后留园，而且采定额收费的会诊推行的经验，并且由教育部编经费予地方，看地方的财力共同来分担。记者综合报道。天气伤过热，也要注意的伤害。就医生警告讲，这天气热，心脏的负担也会变大，特别是有3个的民众就要注意。也若伫咧婚林大西，就一个90多岁阿公透中昼伫田里做事，而且伊昏倒伫咧田里，加在警察有发现，才将命救倒转来。阿伯，叫救护车，快点，叫救护车！警察发现有人热甲昏落去，倒伫树仔骹，赶紧通报119。这个意外发生伫婚林县大西乡，一个90多岁老人，亲情甲厝内底人讲要去田里割草，无想到安尼失去联络。阿小报警找人了后，16中昼12点外，终于找到这个老人，赶紧送病院，才救回一条命。发现老翁虚弱瘫软在大树底下，背起老翁跨过杂草堆、水沟、低矮泥土墙。送上救护车，成功救援。最近天气连续出现高温，医师警告，老大人是热天发生心肌梗塞的高危险群，因为气温升高造成体表会更扩张，使你心脏的负担增加，加上热天流汗，身体水分的打气会变较可及。若是对高温的户外，随入去冷气房，温差变化大，就可能引发心血管的疾病。一个温差的变化，让突然变冷，你的体表血管从扩张的状态突然收缩。而造成血压上升、心跳变快，而产生心脑血管的意外事件发生，像心肌梗塞、脑中风都可能因为这样而形成。未来1周的话，其实温度变化没有太大，那这是上各地大部分地区大概是在32到36之间哦。
根据医学部上新的新统计，心脏疾病是民众第2号失手，平均每22分钟就一人因为心脏疾病死亡。而且心肌梗塞唔那只有天气寒才发作，医师提醒民众尽量避免早起10点到下晡2点出去活动，爱适当来补充水分。若出现胸腔窒息、胸腔痛、心跳加速、喘气的喘这情形，就要赶紧叫医生看。记者综合报道。伫咧高雄有一间冰店发生食物中毒，这受害者有44个人，这内面有幼囡仔，也有新的妇人人。这间冰店伫去年还佫入选高雄市政府的推荐名单，即摆也防执局讲，这市政府拢无伫咧看过。啊，那高雄市卫生局表示讲，已经扩大检验高雄市的冰店咯。高雄这间标出食物中毒的冰店，十到找厂商来收冷冻库。这间冰店因为八宝冰的配料无清气，验到沙门氏杆菌等等的细菌，致使12去买冰的人客食一个食物中毒。目前拢总有44个人去互医生看，包括囡仔甲有新人。有民代发现这间冰店去年捌入选观光局办的冰店比赛内底名单，连市府单机卖冇推荐。民代怀疑市府把关无够严格。观光局他们是有说，当初就有会同卫生局一起去做稽查、去做检验，但是为什么稽查过后、检验过后还是问题一大堆呢？难道是卫生局渎职吗？还是你观光局说谎呢？新开始发现问题家庭通报的时阵，卫生局煞认定这是个案无受理，害民众干来当伫网络顶悬找其他受害者，民代批评市府应变的速度上班。安那卫生局是8月讲，有依照法规、依照定数受理来调查，14嘛有派人去冰店现场稽查采检本。加护病房患童病况稳定。主治医师评估生理机能均已恢复正常，预计今日将转出普通病房。所有通报个案症状稳定缓解中，并无上或下消化道出血症状。稽查人员去到无共冰店检验，因为食物中毒的事件还未收煞。卫生局18扩大冰店的专案稽查，按针对去年冰店的评分比赛，市府表示有办食安港式甲卫生检验把关品质。今年这间出问题冰店虽然无参加，不过市府讲原来会用更较悬的标准来检视，严格把关。记者陈焕武、柯正俊高雄报道。捌足过咱奥运、亚运国家队随团医师的林胜忠，去防指控讲，伫1803年到04年之间，互护理师替伊甲病人看诊开药啊，涉嫌诈领2万多块的健保费。不过林医师强调，这护理师敢若做卫教的部分，也若这个指控也上诉到底。解说病因是真详细，高雄替人减肥的名医林胜忠，除了健保的门诊，嘛有自费的门诊替民众在减肥，诊所定定是排甲落长，嘛捌做奥运和亚运国家队的队医。郭恒顺阁捌去甲说多声，但伊涉嫌伫民国103年到104年，互无医师资格护理师替病人在看诊和开药啊，涉嫌诈领2万多块的健保费。看诊开药而非法执行医疗记录，并虚伪记载电子病历资料，再由林胜章指示不知情诊所人员向健保署诈领医疗费用。桥头地方法院讲，涉案的医师和护理师讲是咧替人做减肥的咨询，毋是咧看病。但是病人证实有看诊的行为，考虑到迄当阵看诊的人数7个人，加上诈领的钱拢已经还转去，医生判林胜忠和护理师10个月和7个月会当上诉。卫生教育，还有包括疾病筛选，而且他也不是穿白袍，而且当年103年、104年，诊所还有另外聘请3位专业的医师，为何我们还要再去聘请护理师来当医师看诊，这是完全不合理的事情。林胜忠出面话完网，讲伊当阵护理师是做护理人员工课内面的画架，和病汰选工课，毋是看诊，一定会上诉到底。嘛会开记者会来说明，虽然派官司，健保署的高频业务组嘛讲，林秘书伫咧上尾判决无确定进前，健保门诊的资格和过去相同，未受到影响。记者综合报道。伫南投中寮有一个45年历史的生态农场，去互当地民众指控讲，因饲鸡仔、猪仔的垃圾水有臭味，也造成水污染，向县政府检举拢无效，决定成立自救会，要求业者伫7月底进前爱改善，若准无者就要发动抗争。鸡仔的排泄物透过输送带送去卡车顶悬。南投中寮一间生态农场，去互民众指控讲，因饲真侪鸡甲猪，这排泄物。毋若要在的时阵会出现臭味，部分相关的废水也阁直接排入去溪底，严重影响因的生活。
决定成立自救会抗争。下晡6点到7点，咱这证明吼，咱这食饭的时间，就是这个臭味就出来。若水就是共款，水就是因咧排放废水遐，这规条溪吼，真正臭到袂偏啊。这边是要求福寿实验农场呢，可以在7月底之前来做一个完整的改善，不要再让我们附近的居民吃饭配着猪屎味了。当地民众表示，业者经营农场已经45年，不过最近这3年，愈来愈接访闻到臭味，引起大家反弹。业者17暗时，甲居民召开协调会，而且提出水质检验合格证明。不过民众还是无法度接受，要求县府要提出公权力。环保局讲已经有稽查，针对臭味、污染等等的情形，甲开3张罚单。前往现场稽查，并且针对这个农场污染路面、污染水沟，还有恶臭的情况，我们也开出了3张罚单。我依照废弃物清理法的部分，我开罚了18000元。那我们环保局会在8月初再次前往现场进行稽查跟要求。业者表示，针对鸡甲猪排泄物的问题，目前当地起相关改善的设备，答应7月底进前会完成改善的措施。不过嘛，希望环保局建立第3方检验的机制，唔通一人讲一款。政府单位，比如说环保局，能够来帮助我们建立这样第3方的认证机制，我们也愿意。这是我们未来希望能够做到更好，也能更符合居民的一些要求。当地民众批评讲，每一届的检举拢无受到政府的重视。这间农场答应要改善，跳票已经几届啊。月底进前若无看到明显的效果，就会去街路抗争。记者综合报道。去年台东关山的有机农场，这猪仔去得到乌牛病，造成真大损失。农委会和中兴大学合作，利用生物防治、放乌腔菌，也个放乌卵芳这2种方式来对抗一寡乌牛仔。这效果是真好，今年产量也已经回来了。台东的关山是出好米，当地有机的猪仔田，去年早冬的猪仔出现上要食的臭菜牛仔，害猪仔因为乌牛仔病全死了，收生存一成。因为是有机农场，袂使用烧猪仔方式来处理，为着解决这个问题，农委会和中兴大学做伙研发出防治乌牛仔病的方式，效果是真好，当面的产量已经恢复稳定。在111年2期的时候，产量最惨的农民甚至收成不到1成。在黑将军以及黑卵蜂的防治之下，那我们的产量在112年1期做的时候有显著的回升，已经来到了正常的水准。农委会和中兴大学是找出乌腔菌和放乌卵蜂这2种方式来对付乌牛病。台东的农改场是建议农民用这2种方式来减少臭菜牛仔对猪仔的损害。不要太早插秧，因为早插秧的话，这个到黑春象它就会很快的就进入田区去做繁殖。第二个呢，在3月到8月的时候呢，我们施用这个黑将菌来做防治。那黑将菌呢，施用以后呢，这个黑春象呢会被感染，它就会死亡。乌牛病是台湾早期种水猪仔的主要害虫之一，用化学农药了后减少啊。不过最近咧推广有机的种植，当地下米工厂的组长是表示，政府推动有机的产业，虫害是一定会继续发生。加在有找到真菌甲天敌，用生物防治的方式，互有机的路会当继续行落去。记者柯嘉选谢桂林台北报道。台南生活美学馆以饮食文化做主题，举办社区舞剧来交配活动。在南部有7个县市42个社区斗阵来摆搭，推广舞剧文化，利用趣味的方式来教大人囡仔讲台语。老师那比动作，那带囡仔念歌诗，用趣味的方式，让囡仔欢喜学台语。台南生活美术馆即摆邀集南部7个县市42个社区，斗阵来摆搭，推广舞剧文化。各社区特色拢无同，有社区用绘本故事小解地方文化，嘛有汉药店来教大家念台语药材的名，甚至有剧场提供演戏的台词，互人体验做演员搬戏唠台语的心情。我今仔一直讲台语，我敢若做趣味。遮的囡仔兄囡仔姊吼，来学台语啊，台语就爱传承落去，较会欢喜啊。认识这个历程中，咱这个药材，囡仔来捌讲，体会讲这药材的味。文化部表示，社区舞剧是在地文化根，对日常生活中营造舞剧环境，会使提升使用舞剧的机会。
限量规划6大主题，除了有布袋戏剧场、手作体验，另外眼前这道潘公公小火锅的澎湃料理，是踮地区参平湖乌东社区的传统办桌文化，因传几道的来现场参乡亲做饮食交流。定阿交生活一直结合，所以这个结合饮食唔单是咱来结合食衣住行来推展咱的在地的母语的文化。会当学的物件拢无共。每个单位拢有设计闯关游戏，予大人囡仔有算叫掠。不论是联捌各地头的文化知识，还是熟悉各区域的口口差别，因希望启发大家重视保育文化，唔望保育会使代代传。记者李新武台南采访报道。文化部发起庄头剧场巡回活动，邀请云门舞集、明华园等大大小小，总共有60个团体，要90个县市演出，希望偏乡会当接触到艺术表演。演员当咧台顶比武、卡手溜掠。疫情期间，侪剧团拢无法度表演，到现主时生活恢复正常，演员也通重新开始行上舞台。这阵文化部举办庄头剧场巡演活动，邀请台湾出名剧团到各县市举办表演。疫情对整个全世界的表演艺术产生极大的冲击，我们不但要恢复正常，我们要让感动还是要恢复常态。这一次的演出的剧码，可以说用8个字来形容：台湾的经典，我们世代的精选。亲像这摆的巡演，就邀请出名剧团明华园戏剧总团，因为本戏是演一摆就要出动300人的超限白社团。最经典水漫金山，那个时候我们的主舞台在表演，花道在表演，观众席在表演，空中除了有水柱以外，还有高空白蛇、青蛇被吊在10层楼高。另外，长美云歌仔戏团也会到歌仔戏的故乡宜兰演出因的出名戏《天国宴》。这出戏在很多年前就得到电视金钟奖，在前2年的时候，我们在经过重新制作这档戏。这摆的巡演计划为8月开始到年尾，会有10个大型剧团，各传领5个小型剧团，分别到10个县市演出。文化部表示，计将60个剧团参与，除了希望表演艺术通伫疫情了后恢复正常，也达到文化平权的效果。记者郭文正春由台北报道。彰化县的大春国小最近去到波兰参加国际合唱比赛，因准备台语、客语、英语，还有华语4条歌，呈现台湾的多元文化，而且表现了真精彩，也摕到比赛上大奖。伫波兰的教堂内传出来自台湾的美妙歌声，这是中华大川国小的合唱团伫波兰当地18个比赛，摕到上冠军的金奖以及大会的最大金牛奖。目前合唱团搁伫国外，带队的教务主任嘛接受电话访问来分享这个好消息。说第一个优先选择先唱英文，然后再来我们唱了知足国语，第3首我们唱了客家语。月光华华，应该共吧。然后最后一首我们唱台语的，是我们指挥老师易凯老师自己作曲，叫做《大庄囡仔爱唱歌》。魏湘英主任表示，台湾是多元族群的国家，所以甲指挥老师林义凯讨论，希望让国外听到台湾的在地歌声。这边合唱团唱4种语言的歌曲，其中1首阁是老师创作的台语歌《大庄囡仔爱唱歌》。歌词里面讲到，阮是大庄囡仔，阮住伫大庄葡萄的故乡，我们来自 Formosa，We from Taiwan。我们一直把这些告诉国外，我们是台湾人，这就是我们的音乐，这样子。大川国小合唱团过去就定定伫全国学生音乐比赛得奖，合唱团嘛表示，透过安尼的交流，互国外听到来自台湾的歌声，囡仔嘛会当开眼界，见识国外合唱团的歌唱技巧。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
宜兰到新竹对27度到35度。苗栗到云林对26度到34度。嘉义到屏东对25度到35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6度到33度。平湖金门马祖对26度到33度。伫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